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居家101，我是阿杜。今天的视频我要来示范如何修理车库门的小毛病。这两种问题非常常见，而且都是极微小的问题，只要几分钟就修好了。遇到这种情况，绝对要先试试看，以免花冤枉钱去找专业人士，动不动就100-200美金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车库门的结构。它两旁是轨道，中间这是一个马达，马达驱动履带来拉动车库门。如果马达坏了的话，就只能换新的了。不过这种可能性并不大。再来，也有可能是遥控器没电了，这应该会很明显，我就不说了。然后还有一种是接触不良，我的车库门就有这个问题。这个马达后面有根天线，遥控器讯号要被天线接收到才能够遥控。我的接收经常会有点问题，我好几年前买了一个网络开关，大概70-80美金左右。它接在后面的电线上之后，我遥控器控制不了时，就可以用 App 来开关车库门。现在很多替代的产品可以替换家里墙上的遥控器，也可以用 App 来控制，便宜很多。但是我这个的好处是，它有个感应器在门上面，这样它就可以在你忘记关车库门的时候提醒你。轨道也不太可能出问题，除非你车库门在轨道中间被卡住。比较有可能的是，有时候你的车库门的关节被卡住。现在的车库门通常有防护装置，为了怕压死人，如果马达遇到太大的阻力，也会自动停止。在履带的中心轴下方可以看到一个红色的绳子，这是一根紧急手动开关，就算马达坏了，也可以用这个手动开关来把门打开或是关起来。马达或手动拉车库门的中心，可以挪动车库门上下移动。不过这并不是支撑车库门的来源。你可以看到，这个轴的前端还有2个很大的弹簧，两端还有2个滚轮，用钢线吊着车库门，这样门才会平衡，然后被支撑住。我们今天也不讨论弹簧或钢线坏的情况，这些情况都需要买新的部件来换，而且并不是特别好换。我们今天讲2种最简单的可能性。第一种可能性是这个开关没有完全扣上。如果它没有完全扣上，马达是不会工作的。它通常会咔嗒一下，然后就开始闪灯。你可以看看马达的说明书，闪的灯的次数可以告诉你是哪一种错误报告。每个品牌闪灯的数量不一样，不过通常会分电线断线，或者门卡住，或者感应器错误。我们将不讨论电线断线的问题，因为你要找出哪里断的话，这种情况太多种了。如果是门卡住，你需要把这个手动开关拉开，然后前后挪动一下，你要听到咔嚓一声，才代表这个马达跟拉门的轴有固定在一起，这样马达才可以把门拉起来。再来是第二种情况，也就是感应器出问题。现在的车库门下面有2个感应器，是为了防止有人在车库门下面，然后车库门关下来把它压了。这2个感应器，一个应该是发射红外线，然后另外一个接收红外线。当有人在下面的时候，接收红外线的接收器收不到，就不会把门关上。你看我用手把它挡起来的时候，这个灯就不见了。当灯亮时，才代表这个接收器有接收到对面的红外线。我这个灯有点不稳，我把旁边的螺环弄松，调整一下角度，确定灯是保持亮着的状态。然后我们再试一试车库门。开关没有问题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。如果您觉得视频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会尽量更新各种居家建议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非常感谢，谢谢收看。